补刀了，我说你只要露脸，你只要被看到。他这种情况，我们可以直接学 W 或者学 E 都行。我这里学 W 呗，刚刚学 E 也行。他这里追过来，给他冲满没关系，跟就行了，掉点血没关系。嗯，好，继续。他刚刚 Q 招了，这里直接 W 一刮，知道吧？你技能不要空，换血是不会亏的。就是我们这个 W 不要空，换血是不会亏的。直接 A 他，换换，来他妈换！喜欢 Q， 喜欢 Q。喜欢 Q。First love。兄弟们，他再 Q 我，他就死了，信不信？我拿血慢慢回起来。先升级吧。啊？哦，你怎么过来？没选那个，没选那个。来打。不要怕，你看似这剑技很凶，但身上没啥用。在这里呢，我还是反他，指挥我。OK， 指挥我就要去干他，没问题，信队友。不过这波确实没啥说服力啊，爹来了，打野来了。但只有打野不来，我们一样可以操作很好的，不要慌就可以，知道吧？他没技炮的，没技炮的，他没学，没学 W， 没学 W， 学的 E。我得先闪，我得先闪，你别急啊。你走呗。任何事情都要牺牲。对，但和舰长双排啊，舰长福利的话可以和主播双排的。我可能得射什么？艾克有闪吗？艾克没闪对吧？有我都标了他没闪吗？哦，不知道。寒冰标了，寒冰标了，艾克没闪。我要回家了。好工具总会属于钱包最后的人。你要出事了，你这过去的。哎呀，可以，好惨。最恨这种中单卡牌，他就开到那个急走，闪现过墙过来干你啊！真的，对啊，这种中卡牌就是你在边路打起来了，他直接开机跑过去跟，跟那个加里奥一样。方来一下。来，再过来，戳这个破绽，求你了，快戳！你妈真敢戳呀！还死过？版本远程是不是出不了幽梦了？是不是第一件不能出幽梦？可以吧？好像不行，好像远程出幽梦，好像第一件会有什么削弱，我记得。我看格局都不出幽梦了，应该是出不了。那出啥？出那个80000加一副那个吗？可以啊。竞技时机版，好像是这样的吧？来，干！来！哟！哎呀，没开出来。输了，这个大招要躲掉黄牌的话，应该可以把他杀了。上单和辅助出装是不一样的，知道吧？因为辅助自带一个三项。就相当于你辅助是自带三项的，然后你自己想一下怎么出这些。辅助自带三项，同时不需要清线。这小兵怎么在摇头啊？一上去走位躲着他 W， 然后往后退。
听见的。专家的妖女就是精确。你将会失败，一而再，再而三。拉一下这个冰箱，把这个冰箱拉出来一点。我估计他可能摇人了，真的，但我不怕。我看看他摇了几个人。艾克，就艾克一个嘛，那可不太行。他们还有大的，他们还有大的，对，但没事，剑姬很惨，剑姬没撞他。心理战，知道吧？打剑姬主要是一个心理战，基本你破在对着他的时候，他戳你破在的时候，他不是不会想着开 W 的，知道吗？然后就像这种塔下，他，他有病啊，怎么突然开 W 啊，你有病啊。哎，我你不是，他莫名其妙开 W 干啥呀，他知道我要一趟的吗？我刚想说在这种塔架的时候他是一定不会开 W， 因为他觉得他很安全，所以说我们可以趁着这个心理然后直接E他。大道上的用意，他没关系啊，我们这五百点血杀他一次，这五百点血杀他一次必须得骗他交 Q， 兄弟们得骗他交 Q，OK 交 Q 了，我们直接刮 W 回去 Q 他一下就走，然后这里拉一个，稳一点啊，稳一点，我们这就五百点血了，再掉点血很危险。哦，男枪来了，兄弟们，那队友来了哈。那这里怎么做呢？我们等一下，我没意，你等会儿，我不能，你操作吧，你直接打他，他估计要开机跑了。好，你看这不就是轻轻又松松吧，对吧？还很简单的啊，打剑姬，你看五百点血杀完他变成七百点血，多少有点臭不要脸了，多少有点。那队友来了嘛，总得跟队友打打配合嘛。还差一百块钱三项，我们在线上再苟一会儿，再苟个三十秒嘛，苟个三十秒正好 TP 上线。够了，差不多够了。你走，我要回家了。回家了吧。钱刚刚好够啊，而且这个 TP 刚好会进化，然后我们可以直接踢小兵，然后现在就是展现真正的青钢你的魅力时刻。 Come on， 别走啊，别走嘛，老弟，来一个趁防御塔不注意，哎，这防御塔有点警觉啊！我操，哎，什么东西？操！真恶心，中单卡牌，中单加里奥，这两逼英雄之间就是，你上下两路打起来，他就开这个疾跑赶过来了。真的，你上下两路打起来，他就开这个疾跑赶过来了，老恶心了。哇，他伤害真的好高啊，这玩意儿，他还没那个呢，就不对脸了。我来抓你，机会怎么这么快？自力更生的女性应该更加
我操，怎么有圣人啊，兄弟们，我们直播间发光了，我们直播间来圣人了，换线了，怎么我操，哦，完了完了完了，啊靠，怎么有圣人啊，咱们直播间，那么对面没抓我是吧，对面没队友是吧，搞得好像我们在玩二打一的游戏一样，对面也有队友的好不好，这卡牌抓我，卡牌来我来多少次了，本来就是一个团队游戏，哎，这个剑姬这么好抓，难道我打野还不能来抓上吗，不是卡牌，卡牌有点像卡牌玩的还可以，真的很牛逼，我说实话，他们的错误会导致他们的不利，圣人就是有点抖 M 的那种，知道呗？喜欢站在对面的视角思考问题，就喜欢无脑站对面的视角，然后挑主播的毛病，知道呗？比如说你单杀了对面，他就要说啊，你为什么要单杀他？你为什么要整？你为什么要杀他？你为什么要炸鱼？哎，又在炸鱼，天天炸鱼，好高伤害的卡牌。我操！你不会真被曹冲干掉了吧？我的曹冲太暴力了，曹冲怪物。哎，要死了，快跑！我建议圣人哥给主播上个电脑，主播今天播了一天了，一个电脑都没有。对，你给主播上电脑，主播下吧，让队友不要来，好吧，让对面来抓我。主播怎么不无影脚啊，我怕他开疾跑追我呀，我再留个被动他追上来，我还可以再反杀他呀，知道吧，白子哥大蓝脸要个题，好好好好，但是我觉得圣人哥应该没这个实力啊，我觉得他上个电脑都费劲儿。他连牌子都没有，他看直播他连牌子都没有，我觉得他上个剑都费劲，别提子了，这不是为难别人吗，嗯，细节还是要把握好的，知道吧，你们有时候你们觉得我一些看不懂的操作实际上是有深意的，就说有的时候为什么我不阴脚，有的时候我又不阴脚，对吧，这都是有深意的，并不是简简单单的那么简单。这谁唱的，我不要听翻唱的，给我，我要听原唱，不眠之后我要听原唱，等一下，我放，给我放首原唱，放首张杰的，真好听吧这首歌，很抽象啊，我回去玩那个铁居然是因为一首歌回去玩的，就一下要砍，就一下一堆，什么叫夸我两人就可以装啊，那不让装吗，得装吧，那是事实，你那我就问你是不是事实嘛，就比如说有一些操作你们看不懂，但是有的时候我可能我没讲，然后有些朋友可能会问了之后我就会讲，对不对，那确实就是细节啊，细节就是这种一波一波的来的，细节就是在这种小的东西里面，你知道吗，王者就是，对啊，就王者上单就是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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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接一个的小细节，对吧，就是一个一个的小细节堆叠在一起，堆的足够多，把每一个细节都做到最好，这就是王者，打第一件反甲石头人带什么不灭、啊、就带不灭，他反甲的话你又只用二段 Q 踢他就可以了，二段 Q 是真伤，他出再高的护甲也没用，反甲前两天有一个出冰心的狗头，
对吧？出冰心的狗头被我疯狂二段 Q 踢傻了，然后问了我一个字，问了我一个问题：你他妈免疫护甲吗？为什么我护甲这么高，你踢我这么痛？建议主播出一把边打边边操边讲边操作，不是我不一直都是边讲边操作的吗？我一直都是啊，边讲解边操作，还要特意出吗？我无时无刻都在啊，每一期都是的。他有 W， 他摇队友的，溜了吧，走了，这波他队友来了，快跑！好多人，起码三个。如果生活还没能改变你，没打深渊，我现在玩那种 B 游戏，我不打深渊的。深渊凹强度，我是蓝狗，我不想凹。等他走近一点嘛，然后这波 W 一把他秒了，最好让他抽一下 W，OK、OK。抽了的话，那直接上就可以了。OK。这里要等一下，你知道吧？等他交牌，如果他这里抽一张牌，甩到我们身上，我们这波就被换掉了。你看，这就是小细节啊！如果你这波没有这个细节，直接一上去了，或者说没有 W 一上去，你直接一上去，你这波就大概是被反杀，对吧？那你这波被反杀，那就相当于 你又丢个人头。差距就是这么体现的，差距就这么来的，知道不？哎，我还在这刷油。感谢 Andy 的灯牌，谢谢。我退坑很久，所以没怎么玩，玩的比较少。你挡了我的路。出长剑吧，下一剑我们出血手啊，血手加韧性可以扛卡牌的那个地，然后又可以扛间接的大刀，间接的大刀是增伤嘛，百分比增伤嘛，血手的盾是一个白盾，白盾的话是可以挡增伤的，所以说你像很多人打青钢影他会很早出血手，诺手呀、鳄鱼他们打青钢影都会出血手的，因为我们青钢二盾 Q 是增伤，他出再高的护甲也没有用，所以说他们需要出那种血手来扛。慈悲是一种我无法承担的奢侈。主播只会青钢影嘛，差不多吧，但是我其他英雄我也会，不过熟练都没有青钢影高。谢谢春田的小花花。黄泉第三件出手吧，我第三件出血手，你出啥吗？你应该出那个盾弓吧，啊不出那个就挡技能的，应该是出挡技能的。我操，队友打不过吗？你能守家吗？哎，怎么队友要输的感觉啊？什么情况啊？我跟弹幕聊着聊着怎么感觉记要记了呀？感谢雾赠送的十个粉丝团灯牌，感谢雾语的十个粉丝团灯牌，谢谢老板的灯牌，喜欢的老板们可以支持一下主播，卡个牌子，然后有牌子的兄弟们可以在每天第一条弹幕都可以获得主播的一个额外粉丝徽章经验啊！他们这里艾克回来了，艾克装备有点好，赶紧跑了。一的空中 W 回头再减速一下，但是我们这波应该死了，我应该死了，跑不掉，被减速了，伤害太高了，遭不住。下一针出血手啊，直接裸血手。现在打的是舰长的一个包天号啊，老板们如果想上电视的话可以啊，想让主播帮你打一打的话可以上舰长啊，上舰长的话舰长福利全分段帮打两局啊，然后并且还有复盘舰长群微信之类的一些小小的福利啊。没办法，这艾克装备太好了，艾克像肖带耶耶奶叔，我操，这种 BID 在玩打野，这不就是纯纯的肖带吗？老公上号了，不知道是老公上号还是肖带上号了。忙了呀老铁。哎，杀杀杀杀大龙啊，我操完了。
大龙呢？你怎么没了？哎，救一下！操，这卡牌这么猛啊！没得他跑不掉的，我没让你走，哎，我来赌这个剑姬，你说的，感觉你可以杀他吧，开机不好了，寒冰有大，没中，我上完可以未成年退款吗？真未成年假未成年？未成年的话没必要上啊，直播间有未成年吗？兄弟们，有没有那种，哎，但我觉得也还好呗，感觉现在叫什么呢，大家的认知啊，现在小孩子的认知都长得特别的快的，感觉成不成年已经没那么重要了。上总督打到什么段位啊？你要上总督我直接给你打到王者。够吗？想上的话可以上了啊，反正你也是嘴，主播也是嘴，到时候我们真主奴号都没搞好呢。他是刘谦，他是狄仁杰，懂不懂狄仁杰伤害啊？他是刘谦，我操，他搁那守，你看他守一在那抖，我就死了，我操，太高了，是吧？上题都看你了，打过2000点血，太离谱了。上题都可以给你打号吗？我好几个题都打，我都给打上大师了。你们要不要打号看你们？对吧，你要真上提督，对吧，如果你在一段位的话我可以帮你多打一会儿嘛。我对于打号这种东西是还好的，对吧，如果你想让主播帮你多打，那我可以给你多打会儿一样的。你为什么会觉得主播上不去王者啊？我要上的话我可以上呀。问题你就是大师，你大师的话我帮你打维护咯，或者帮你上中师，帮你上王者咯，那咋办呢？控制李笑，妈的卡牌狄仁杰啊，伤害好高啊，这卡牌吐了，狂 A 咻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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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张口闭口主播退步了，你要上就上，你知道吗？张口闭口退步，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他妈青钢影变弱了呢？我退步。不要打！他妈英雄猛和人猛都分不清，你跟我说嘎嘎个，在这里跟我说我退步，我现在绝对不会比以前弱，你知道吗？退步，张口闭口退步。有没有一种可能他妈青钢也变成废物了呢？你看现在还有谁能拿个青钢也上王者的？以前他妈一大堆青钢也王者，现在还有吗？你上得去吗？啊，说张口闭口就是你变弱了，变菜了。啊，4年之前你他妈乱杀，你随便1v3 1v5， 那你倒是把4年之前青钢也还给我呀！我4年之前青钢也我一大堆失误。我蓝都不要，我只要一个 Q 技能的蓝，我可以追着两三个人打。
四年前的青钢影一个 EAQQ 对面就半血了，那时候青钢影就是厉害，这跟现在的青钢影能比吗？比不了，玩不懂游戏嘛，这弹幕挺好笑的。哎，你们觉得主播急了，主播只不过是在给大门搞节目效果罢了。你现在回去看回放，你就去看，反正几年前视频都有嘛，就 EAQQ 对面是不是也在半血？一上去是有一点的赖皮嘛。那个时候就比如说现在这种上单剑姬，对不对？就现在他这种二杠十的战绩，一上去一个 AQ 九头蛇，就你蓄力一个二段 Q， 然后一上去一个 AQ 九头蛇，这个人就剩一失血了。你看现在打这个剑姬，我们能打他多少血？一个一上去 AQ， 可能他连他半血都没干掉。就以前这种剑姬，我们这种三件套发育，他两件套，我们一上去一个 AQ 九头蛇，他就剩一失血了，你知道吗？你怎么比呢？老说以前嘎嘎猛嘎嘎乱杀，那是以前青钢影强哎，而且也不能说以前青钢影强吧，以前青钢也不厉害，但反而比现在强多了，现在青钢太弱了。主播一定觉得老有效，节目效果了，那我怎么知道怎么样才是节目效果嘛？那我急也不行，说也不行，闹也不行。那你他妈你觉得你说这种话很幽默吗？你一定觉得你很幽默吧？啊，你觉得你说这种话很幽默是吧？你一定觉得你很幽默吧？瞎眼吧！被翻盘上提督什么人呐？你先上，我直接点投降。但我知道你这种人只是嘴一嘴，哎，你们那样嘴真的没意思，我说出来。这么喜欢嘴呢？怎么兄弟们？没啥意思啊，这样嘴。哎呦，完了完了！我操！他现在是能延长他的命固时间吗？我靠，感觉他晕了我一万秒，晕两秒啊！你没韧性，晕你两秒啊！卡牌很强的，晕两秒的。你看他妈这逼伤害怎么这么低呢？我真他妈吐了！这样换四年之前的卡面，九头蛇都不用按他就死了，伤害怎么就那么低呢？他一脚才九，一脚才九百点血。换神分版本其实都行，我跟你说，神分版本其实感觉都高一点，都厉害点。哎呀，伤害好低啊！青钢影玩家其实要怀念神分时候的，神分版本的青钢影啊。你这个版本青钢影藏的太低，伤害真的好低啊，吐了。神话版本的时候你嫌弃神分，现在真的没了神分了。